个山充满了威严，下面那些看起来像雾一样，但实际上它是灰尘，它是霾。我现在是进入了新疆喀什地界，但是这边路实在是太烂了，我的发动机出现了异响。原本呢，开车我踩的油门是2500转左右，现在踩到1500转的时候，它就会有非常大的声音，那种震动，我在车里都能感受得到，方向盘的震动，还有我脚下的震动。就是跑了一些比较烂的路吧，这条219它太颠簸了，然后现在在爬这个坡，它的那个发动机声音太大了，我踩个1500转，它的声音简直就像是4000、5000转左右的那种声响，那种震动，那种反应。这1000多转，2000转都不到，这个声音好大。现在是2000转。我现在的发动机声音特别大声，我要到附近的一个 4S 店去检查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翔，我现在是在 4S 店修车。我那个发动机异响，声音比较大，比较震，所以到喀什这边之后找了个 4S 店，在这里修车。看不出有太严重的磕碰。它里面碰得到吗？好紧张。它碰不到吧？那个发动机是什么问题啊？挨到这上了。挨到这上面，然后它一直在磕它。对。会不会取下来敲一下，把它敲出来？这个螺丝取下来了，你取下来装不上了。哦，它的那个声音就是这里凹进去，然后碰到发动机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发动机出什么毛病。是不大，就挨得太近了，挨到库板上了。这个取下来的话装不上去了。啊。哎，你这个油底壳要搞一下呀，油底壳先进去。哦，那我大概知道是什么原因了。我还担心发动机有什么问题呢，就是219这条路太颠簸了，很多坑坑洼洼，上下起伏，像波浪一样的路，然后久不久来2个炮弹坑，那个发动机护板就被刮到了，就凹下去了。发动机震动之后，连
碰到那个护板也跟着一起震，所以声音就会比较大。还好没什么大问题。刚拿那个撬棍来撬了一下，把它和发动机之间的距离撬开一点之后，现在是没有声音了。如果再碰到的话，可能又会回到那个震动很大的状态。它是被刮了一条印子凹下去。这里是喀什往阿克苏方向的219国道。我在路上想找个地方停下来休息都不行，都是这样一片荒芜，然后边上都有这些坎坎，高低差太高了，就没地方停车。然后我要前进的方向是一片乌黑，好像是有一场大雨在前面等着我。我今天开了一上午的车，现在是想找地方停车来煮个面吃吧，但是这路上都没有地方停车，全都是像这样的这种高低差特别大的这种坎坎，停不了车。然后现在也是停在路边。这个地方它虽然也是特别荒凉，但是呢，这个路它要比西藏到喀什的那个路要好上很多很多倍。这边是没有什么炮弹坑啊，没有那种高低起伏差特别大的地方，都是柏油路，开起来很舒服，而且它也不是高原，就是没地方停车就有点难受。想煮点东西吃，停在路边不大可能，停在路边太危险了。我现在是在边境线，离边境线很近，这个方向是外蒙，这个方向是哈萨克斯坦。今天晚上我要在这个地方休息了。昨天我在喀什的时候买了一个瓜，然后那个老板他没有刀，我自己的刀在车里边找不到了，然后我现在我也没办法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开它。1块5一斤，新疆这边的西瓜是真的便宜。我操！其实我早就到新疆了，一直待在叶城那边。那个时候是因为有2个单子我要在那边做，所以找了个宾馆在那边待了1周。我是边赚钱边出来玩，也不能说边赚钱边玩吧，它是我的副业，自己
主业创业失败了，跑出来玩了。除了主业，我还有个副业。现在的收入完全就靠那个副业，够我路上的花销了。油费是完全够的，我这个车是很省油的。然后住的话，我是住在车里，吃也是会自己买点东西在路上吃，面包啊，或者面条啊，或者泡面啊之类的。他说西瓜太便宜了，经不住诱惑，买了一个。新疆这边晚上还是很冷的，白天挺热，到了晚上就有那么一点冷了。哎，这个床铺得很快，把被子往这边一翻就铺好了。哎，比之前那个折叠床要舒服很多倍啊！哎，子期，你还闻什么呢？那不是有狗粮吗？过来，你还挑食啊？快点吃！吃过西瓜就不吃狗粮了。绑个绳子，避免它乱跑。刚刚前面有几个马在那边，万一跑过去给人家踢了。